弟兄姐妹平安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领受的经文是在马拉基书3章13节到第4章的3节。马拉基书3章13节到4章的3节。如果你有看昨天的灵修进度的话呢，昨天我们分享的是马拉基书的3章的一直到第13节到第12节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在马拉基书的背景呢是他们在神要对以色列百姓来说话，而以色列百姓呢，他们发生了一些的问题，这些的问题是他们应该第一个是当纳的1/10没有纳，他们在奉献上面夺取了神的物。而这里我们看到神指出在以色列百姓的问题，第二个问题是什么？好让以色列百姓能够成为我们的借鉴，成为我们的提醒，并不是说我们以色列百姓跟我们一样，并不是说我们比他们好，而是神使用以色列百姓来告诉我们说，我们应当来如何行。所以我们看到13节到第4章的3节的里面呢，在第3节的里面14节这边发生了一件事情，有2种人，一种人神称他们为悖逆的人，另外一种人呢是敬畏耶和华的人。悖逆的人他们发生了什么状况？神说他们用话顶撞我，他们讲话顶撞了上帝，可是他们却还说他们用什么话顶撞了神呢？也就是说，他们人就是搞不清楚他们在什么地方得罪了神，所以这是一个很夸张的一种情况，就是得罪了神却不知道，更何况他们还是上帝的选民。这些14节，他们怎么说呢？他们说侍奉神是突然的。也就是说，当他们看到身边的人的光景的时候，他发现，怎么好像身边那些不认识神的人、不信主的人，他们好像是还蛮有福的。怎么好像他们做了一些事情行恶的人，可是却仍旧没有审判，仍旧是得以建立，仍旧是好像可以脱身，能够全身而退。他们在心里面就产生了苦毒，产生了埋怨，他们以为服侍神是枉然的，他们以为神不在了，神不理了，原来侍奉神是没有用的，还不如不要侍奉神还比较好，不要认识神还比较好。弟兄姐妹，不要说这是以色列人的情况，有的时候是不是我们也像以色列人有这样子的一种抱怨呢？当我们看到身边的那些不信主的人的时候，我们会不会也会有一种埋怨说，他也不信主，可是为什么好像他的家庭也美满，他的婚姻也幸福，他的工作也不断的得到升迁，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那我服侍神这么的辛苦，那我是不是就不要服侍了？我服侍神好像也没有得到应该要得的呀。弟兄姐妹，其实很多的时候，我们就像这群以色列百姓一样，我们常常的在埋怨，常常的抱怨，以至于说我们只看到现在有的身边的环境或是光景，可是我们却忘记了到底神要我们看的是什么。而相反的，在另外一群人，在第16节后面，有另外一群人呢，是神他所悦纳的，他所喜悦的。这些人同时纳时，也就是说同时间有这一群人，也就是说这一群人呢，他们是敬畏耶和华的人，他们跟这些悖逆的人，他们可能是用在同样的一个环境或是同样的一个光景，他们面对一个同样的事实的里面，可是他们却有一个截然不同的反应。他们也是彼此谈论，可是他们的谈论的内容却不是负面，不是消极，而是什么？他们常常的，他们在那边敬畏敬拜耶和华。以至于说，神怎么说呢？神说耶和华侧耳而听，而且纪念册在记录那敬畏耶和华的人，思念他名的人。也就是说，神他非常的留意到底我们在说些什么，我们在谈论些什么。当我们看到那些，当我们遇到那些不公不义或是人一些没有办法明白的事情的时候，到底我们怎么看的？到底我们怎么想的 ？OK， 这些人呢，他们神说他有纪念册要记录他们，所以可见上帝非常的在乎，而且你说的每一句话、每一个反应，其实神都纪念，神都知道。神在纪念那些纪念他名的人。而在第17节到第4章的第3节的里面，我们看到这些人，神用怎么样不同的回应来回应他们呢？万军之耶和华说，在我所定的日子，他们必属我，特特的归我。
也就是说，在这些敬畏神的人里面呢，在有一个日子锁定日子，也就是在末后审判的日子里面，这个日子是怎么样呢？在第4节的第4章的第1节、第2节的里面有讲到这个日子是怎么样。这个日子临近，如同烧着的火炉，凡作恶的、骄傲的，都必如碎秸，必被烧尽。哇！所以你可以看到审判日子那一日来到的时候，好像火一样，会有分别的，会有审判的，会有烧着，好像是烧着的。原本如果不信神的人，或是不属神的人、不敬畏神的人呢，神说这个结局就是一无存留 ，nothing， 什么都没有。而敬畏神的人呢，那个结局是什么？神说，在那个日子里面，必然属上帝，要归回给上帝。也就是说，这些人必然被上帝所悦纳，敬畏神人必然被上帝所悦纳，而且要回到上帝的面前，而且神要爱他们，连续他们，好像是自己的孩子一样，而且不只是连续爱他们，更是要服侍他们。而且这样子的，神又再次的强调，在第18节的里面，他说侍奉神和不侍奉神的要分别出来。所以弟兄姐妹，其实神在这里好像是给以色列百姓一个警告，事实上也是给我们一个提醒，就是我们服侍神、侍奉神是上帝给我们的恩典。神不是要用侍奉或是审判，不是要用侍不侍奉来定你的罪，可是神是要看侍奉或是不侍奉，你的态度是不是出于敬畏上帝。一个敬畏神的人，他很自然的就会知道，原来我所有的都是从神而来，原来我今天能够服侍是上帝的恩典和怜悯。其实神他也不一定需要我们的服侍，不是吗？因为他是那么的伟大，他是万军之耶和华，但是神他却让我们有机会能够来服侍他，能够来侍奉他，好让我们能够得着神要赐给我们的产业。所以弟兄姐妹，让我们常存一种喜乐的心来服侍，不要抱怨，不要埋怨。如果你有智慧的话，我们应该抢着说，神啊，谢谢你让我有机会，让我能够服侍是一种恩典，因为让我看见原来我能够成为一个敬畏上帝的人。而在这里他说不只是如此，第4章的第2节他说，敬畏神的名的人必然有公义的日头出现。你可以去看启示录的第22章的2到5节，启示录的22章2和5节，那个可以为参考，这个是一致的。哇，很有趣。马拉基书是旧约的最后一本书，一卷书；启示录是新约的最后一卷书，可却都记载同样的事情，就是敬畏神的人有公义的日头出现，光线有医治之能。哇，在这里有医治，有什么而且他说有跳跃如圈里的肥犊，也就是说必然会经历到一个喜乐充满，而且有医治、有荣耀的生命。第3节说，更是会什么践踏恶人，会有一个大的得胜，为敬畏耶和华的人所存留的。而神又再次的强调，在那些不敬畏神的人的身上呢，他们必如灰尘，在你的脚掌之下。所以在这里，神也鼓励这些敬畏神的人，是说不要只有看现在的环境、现在的条件，或是现在好像那些恶人没有得到审判啊。可是其实不，神是公义的，神都纪念，而这个审判会来到的。神说，这样当审判来到的时候就没有机会了。神再次强调，这是万军耶和华说的，有时候他这话是实实在在的。所以鼓励所有的弟兄姐妹，让我们成为一个欢喜侍奉神的人，不要不敬畏神，乃是常常存着敬畏神的态度，让我们来到神的面前。我相信我们在神面前所行的，按着心灵和诚实，还有我们的敬畏的态度所行的，神必然悦纳，而且神必然纪念，神必按照他自己的话，因为他是信实的主，他要赐下在审判日子的时候，他要赐下救恩给所有依靠他的百姓。阿们。所以弟兄姐妹，让我们一起喜乐的来服侍。阿们。